我们开始上课啊。那我们今天的内容比较简单。简单。一切都没有简单的。好，那是这样子来安排的。我们讲平面钢架和平面曲杆的内力图怎么样画。当然这不是我们的材料力学的重点，这应该是结构力学的重点，但我们还是会稍微的提一下，看具体是怎么样去做的。所以我们会介绍，就是平面钢架我们会讲一个例题，平面曲杆会讲一个例题，这样方便大家去做作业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的时间我们就是量，就是一根杆量它的内力图怎么样画。比如说我们可以来看看作业是怎么样做的，我们就回过来就是看上节课的内容，加强一下上节课的内容，帮助大家完全掌握，就是这样的一个安排。然后下个星期的话我们就要讲弯曲时候的音译怎么样算，那个就会比较难一点。好，首先看一下平面钢架。什么叫做钢架呢？就是有钢节点，我这个结构里面有钢节点的这一个结构，我们就叫做钢架。平面钢架的话，就是我的这个钢架，它的各根杆和载荷在同一个平面内，那叫平面钢架。我们都考虑的是平面的钢架啊。那它的特点就是含有这个钢节点。那钢节点指的是什么呢？这个节点指的都是杆与杆之间的连接。那我们之前讲过，有杆与杆之间的连接有钢节点，有角节点，对不对？比如说我这一根杆和这一根杆，如果说就是把它全部焊在一起，那这个就是我们的钢节点。那还有一些我是把它联系在一起的，对不对？这个是我们的角节点。那钢节点和角节点它的受力是不一样的，角节点它这里是个圆圈，那么也就是说我做这两根杆是可以绕着这个角节点转动的，可以绕着这个角节点自由转动的，这个叫做角节点。既然它可以转动，我们就说它是不是没有反力矩，对不对？要有力矩是约束它转动的吧。既然它可以转动，那么也就是说我这个角节点是不能承受和传递力矩。角节点它的一个受力特点。那这个钢节点，因为我把两根杆完全的焊在一起了，完全的联系在一起了，那么它是可以承受和传递力矩的，就是能承受传递力矩以及力啊，力也可以承受和承受。好，那它有个什么样的特点呢？我这两根杆是完全焊在一起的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它要发生转动，那它两根杆是同时发生转动，转动同样的角度，那也就是说这两根杆之间的这一个夹角是保持不变的。变形前后啊，我加了力之后，这个夹角是保持不变的，这是钢节点的一个特点。那什么时候有钢节点呢？比如说机械里面，我把两根杆是不是完全焊在一起，那它就是一个钢节点，它们会两根杆它会同时的这样转动。那角节点的话就是什么样的呢？就是我通过一个角把它联系在一起，我这根杆可以自由的转，这根杆也可以自由的转，但是我这个节点只是把它的这一端联系在一起，对不对？它还是可以自由的转动，也就是说我这两根杆之间的夹角受力之后，它的夹角是会发生改变的。好，那
那我们现在要讲的这个钢架，它含有钢节点，对不对？含有钢节点，也就是说我们的钢节点啊。那我们的钢架常用在哪个地方呢？比如说最简单的，我们的火车站，火车站是不是这边有一个棚子，站台，对不对？我中间有一根杆竖起来，两边是不是可以搭个棚子罩住？这下面就可以什么呀？有尽量的多的空间让我们人类活动，对不对？它和我们的梁就不太一样啊。我们的梁的话，我的活动空间主要是不是在这根墙面上面，对不对？结构上面。那钢架我这样子一搭的话，我的活动空间就增大了，活动空间就增大了。所以这个是我们常见的一个钢架，它含有钢节点。好，这是钢架的一个概念啊。什么叫做钢架？那钢架我要来求横截面的内力啊，求它的内力，我用个什么办法呢？我怎么样来求钢架的内力呢？我们说求内力用的办法都是一样的，全部都是采用的截面法，把它截开。全部用的是截面法，我们采用的是截面法来求这个钢架的内力啊。其实所有求内力的办法都是用的截面法，对不对？啊，好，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就来画它的内力图了。画内力图之后，我们首先要知道，哎，平面钢架它的内力一般有哪一些？梁的话，它有个受力特点，在竖向荷载作用下，水平方向的支作反应是等于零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它的轴力是不是都是为零的？我们不需要画它的轴力图，只需要画它的剪力图和弯距图。那对于钢架来说，哎，因为它是往空间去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它就没有这一个特点。那它的内力分量一般有哪一些呢？一般有轴力 Fn， 它就有轴力图了，还有剪力 Fs， 还有弯距 m， 轴力、剪力和弯距，有没有扭距呢？我们考虑的是平面钢架，对不对？就是说我这个载荷跟我的杆都在同一个平面内，所以它没有扭距，就只有轴力、剪力和弯距图。那也就是说，我要来画平面钢架的内力图，你一定是要画三个图，一个是轴力图、剪力图，一个是弯距图。弯距图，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轴力图和剪力图，还有弯距图，它的一个正负号规定以及图的一个画法。比如说我们这样的一个钢架，规定呢，对于钢架来说并没有明确的一个规定。
并没有明确的一个规定啊，只是说我最后的弯距图要画在受拉的一侧。我们土木里面啊，我规定弯距图是画在受拉一侧，这是土木里面的啊，机械里面我们是画在受压一侧。好，那既然弯距图是画在受拉的一侧，然后我的轴力图和剪力图有没有这个规定呢？没有，可以画在任意一侧，画在杆的任意一侧啊。但是要标正负号。画在杆的任意一侧要标正负号。这就是我们的内力分量以及它的内力图怎么样画的。那具体怎么样来做呢？我们就是通过一个例题来看。具体来怎么做，我们就通过一个例题来看啊。我就考虑这样一个简单的钢架。看一下尺寸啊。受了一个力劈的作用，然后这一段杆的长度为 A， 这一部分杆的长度为 1.5A， 现在要把它的弯距，把它的内力图要画出来啊，要画出这个钢架的内力图来。那应该怎么样来画呢？我们说在处理梁的问题的时候，我们第一步是不是要进行分段，对不对？那对于钢架来说也是一样的。那这个钢架是由两根杆相连的，对不对？有两根杆相连的，所以你在这里肯定是杆与杆之间的连接点肯定是要进行分段的。那我们就来分 AC 段和 BC 段。还有 BC 的，我们分 AC 段和 BC 段来写它的内力方程。那我写内力方程，我是不是肯定要有一个起点？我们把起点建立在 A 点。AC 段我们把起点建立在 A 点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哎，这一个截面上面。距离 A 点为 x1 的这个截面上面有什么样的一些内力？你们有没有一个疑问？我们之前所讲的第一步都是要求制作反力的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是。那为什么我这里可以不求制作反力呢？这个结构是不是相对来说比较特殊？对。因为它是个固定端，是个悬臂钢架，对不对？要说比如说我要来求这个截面上面的内力，我用截面法把它截开，那我取左半部分出来，是不是没有约束反力要用到？所以我们可以不用先求制作反力。对于这种悬臂的结构啊，悬臂的钢架、悬臂梁也是一样的，我不需要求制作反力，我可以直接去算它，因为我可以取自由端的这一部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 AC 段啊，我把 AC 段单独的取出来，然后距离 A 端 A 作为我们的起点，距离 A 端为 x1 的这个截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截面上面有哪样的一些内力。那我就把 AC 段取出来。好，这里的话是我们的 x1 的坐标，对不对？任意一个位置 x1。那已经知道的载荷是不是就是我们作用在这上面的 P， 对不对？那我现在我把这个截面假想的截开了，这里不是 C 啊，没到 C 啊，
比如说这是我们的一一截面，一一截面。好，那我现在把这个截面截开了，我另外一部分对它是不是有影响？这一部分的影响我们就用内力来表示。但这个内力的话，我们说对于我的钢架是不是有轴力、有剪力、有弯矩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啊。那我就按照轴力，沿着杆轴线方向，我们有 Fn， 这里是 x1 位置的轴力，对不对？还有剪力，剪力我们全部用按正的来画。那剪力是绕着隔离体里面任意点有顺时针转动的趋势为正，对不对？那也就是说我们应该是向下为正吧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就是我们的剪力 Fs x1， 是不是还有弯矩？好，弯矩我们规定下侧收拉 nx1， 没问题吧？这是它的一个受力图。好，那怎么样把这个截面上面的轴力、剪力还有这个弯矩算出来呢？是不是我们说从一个平衡的物体里面取一小块出来，它也还是要平衡？所以我们就建立平衡条件，水平方向力要平衡。水平方向力要平衡，水平方向是不是只有这一个轴力？所以 AC 杆它的轴力是等于零的，没问题吧？好，然后再根据竖向方向力要平衡。竖向方向的力是不是有一个向上的 P 的作用？然后呢，还有一个 Fs 减力吧？所以我们有 FsX1， 它是向下的，我规定它为正。那这个 P 向上就是为负的，那就是减去 P 要等于零，那也就是说我这个截面上面的剪力应该是等于 P 的。那它就是等于 P 的啊。好，这是它的剪力我算出来了，然后还要算它的弯矩。弯矩的话，我们说我一般情况下对我截开的截面取距会比较方便，对不对？那我就对一一截面取距来建立力矩平衡方程。那对于这一点取距建立力矩平衡方程，我的轴力和我的剪力是不是正好过这一点的？所以力矩是为零的，那就还剩下 mx1， 它是不是逆时针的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力 P 对这一点也有一个矩吧？那力乘上力 B， 那它的大小是等于 P 乘上 x1 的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力然后转到我的力 B 上，是不是一个顺时针的？对不对？那它应该是减去这么多要等于零，没问题吧？那也就是说我的 nx1 就等于 P 乘上 x1。P 乘上 x1 啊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我的这个 AC 段它的 x1 是从哪个范围到哪个范围呢？是不是从 A 点到 C 点的？那就是从0到 A 之间的范围吧，是不是的？好，那我们的弯矩图是画在受拉的一侧，那我们现在来判别一下是哪一侧受拉。画在受拉的一侧，那 P 乘上 C 点的是 A， 对不对？是不是为正的？对不对？为正的话，既然它是为正的话，那么跟我假设的这个方向是不是一致的？那在这样的 MX1 的作用下，你们觉得是哪一侧纤维会伸长？哪一侧会受拉伸长？是它的下侧杆的下侧还是杆的上侧呢？下侧。对，下侧受拉。那我就标明一下，我是下侧受拉。那我等一下的弯矩图就直接画在
我在这里就标明它是哪一侧受拉啊。我的弯距图等一下我就不需要再来判别了，我就直接画在下侧就好了。好，这个是我们 AC 段的内壁方程，我已经写完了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 BC 段， BC 段它的内壁方程， BC 段我来写它内壁方程的时候也是不需要求制作反例的。我比如说我就来求这个22截面，22截面它的内壁等于多少，那我就要有一个坐标的起点，对不对？有一个 x2， 那我把坐标起点建立在 C 截面，这里就是我们的 x2， 这里就是我们的 x2。 好，那我接下来就要来画它的受力图，对不对？受力图怎么画呢？我就沿着22截面假想的把它截开，要么呢就取整个的上半部分出来，要么就取下半部分出来。那我现在取整个的上半部分出来，我把它画到这里啊。这里是我们的 x2， 22截面，对不对？22截面所在的位置啊，这里是我们的 C 截面、 A 截面。你要取啊，你刚架的时候你要截开，你要取一定是把它分成两部分，要把这一部分完整的取出来。就有人经常在做的时候他说，哎，我考虑的是 BC 杆，对不对？那我是不是可以只考虑这个 BC 杆就可以了呢？我是不是可以只考虑这个 BC 杆？哎，这是我们的 x2，然后这里是我们的 P， 它就这样子来算，可不可以这样做呢？如果说是这样子做的话，我是不是正好把这个截面也截开了？是 C 截面也截开了，对不对？我 C 截面一截开，那我左半 AC 段对这一段杆的力是不是，它的作用是不是要用内力来体现？那也就是说我这个截面上它还有三个位置力，轴力、剪力和弯距。所以啊，我们说你要用截面法来算的时候，我用22截面把它截开，那我就是把整个的钢架分成了两部分，一部分就是我整个上面的部分，还有一部分就是下面的。那你要取的话就一定是取整个的一半部分出来，你不要说只从中间取一段杆出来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啊，我现在就是把整段的取出来。那这下面已经知道的力是我们的 P， 这里是不是还有一个集中力 P 的作用？对不对？集中力 P 的作用。那我截开的这个截面就有内力、轴力、剪力和弯距。那轴力就是沿着杆轴线方向的 FNX2， 沿着我的杆轴线方向啊拉正压负。那还有剪力，剪力就是我绕着这个隔离体里面任意一点有顺时针转的趋势。那剪力是垂直于杆轴线的，对不对？这是我们的剪力。剪力的话要绕着这个隔离体里面任意点顺时针转动的趋势的话，是不是要这样子水平向左的才会绕着我任意点有顺时针转动的趋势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就是我们的 FSX2。 那还有弯距，这个弯距的话我可以随便规定一侧，比如说我还是规定内侧受拉为正，我就画成 NX2，就画成是它的左侧受拉。好，那我的受力图就画在这里了。接下来就是把这个轴力、剪力和弯距算出来。那还是利用平衡条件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列平衡方程啊非常的重要。那取这一部分，根据水平方向力要平衡，根据水平方向力要平衡有什么呢？水平方向力要平衡，水平方向会有哪一些力？是不是这里有一个 P， 还有这里有一个剪力吧？所以我们的 P 加上 FS
x2 是不是要等于0，对不对？因为它们是同方向的相加。那由此我们就可以得到我的解密 fsx2 是等于负的 p 的，对不对？负的 p 啊。接下来就是根据竖向方向力要平衡，竖向方向力要平衡啊，竖向方向力要平衡，我这里是不是有一个 p？ 那就是 p 加上我这一个轴力是向下的吧，所以那应该是 p 减去 fnx2 要等于0，这是我建立的平衡方程，对不对？那由这个方程我们可以得到我的轴力 fnx2 就等于 p， 对不对？我就等于 p 啊。好，接下来的话就是求弯矩，我们对22截面截开的这一点取距，建立力矩平衡方程。那我这个轴力和这个剪力是过这一点的，所以它对这一点的距是为零的，是为零的啊。那么就还剩下 mx2， 这是逆时针的，对不对？ mx2 这是逆时针的。然后呢，对这一点的距，我这个 p 是不是跟这一点有距，对不对？这一点的距那就是等于 p 乘上到这一点的力臂，是不是就是我 a 的长度？好，那就是 p 乘上 a， 那这是顺时针的，那就是解。好，这上面 c 截面上还作用了一个集中力 p 吧，还作用了一个集中力 p 啊，这个集中力 p 到这一点是不是也有一个力臂？有力臂就会有力矩，那这个力矩 p 乘上什么呢？到这一点的距离是不是就是我们的 x2？ 那这是逆时针的，加上 p 乘上 x2， 逆时针的，它要等于零。所以我们有什么样的？mx2 就等于多少呢？ p 减去 bx2。 mx2 是不是就等于 p 乘上 a 减 x2， 对不对？对。我们还说要先标明一下具体是哪一侧受拉，对不对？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当 x 我的 x2 BC 段啊，我的 x2 是从0到1.5a 的吧， x2 啊是从0到 1.5a。 好，那么当 x2 是等于0的时候，那也就是我们的 c 截面，对不对？我们 BC 改的 c 截面啊，那 mcd 的话它是等于多少的呢？这里的弯矩我们用两个下标来表示啊，第一个下标表示什么呢？我这是在 C 截面，但是我 AC 杆是不是也有一个 C 截面， BC 杆也有一个 C 截面吧，所以我们要用两个下标来表示。第一个下标表示的是 C 截面，但是这个 C 截面它是属于 CB 杆，所以另外一杆的另外一端我们也要加上去啊，不然的话你和 CA 杆的 C 截面就容易混起来。那当 x2 等于0的时候，也就是说我来算的是这一个截面上面的弯矩，对不对？应该是等于多少的呢？是不是就是等于 PA 的？ PA 为正的话，和我假设的这个方向是不是一致的？所以它应该是哪一侧受拉呢？是这个杆的左侧还是右侧受拉？有没有问题？我这里算出来的弯矩是为正的，对不对？为正的，那表示我的弯矩实际的方向是不是就是我这一个弯矩的方向？在这个力矩的方向下，那是不是会使它的左侧受拉？好，那当 x2 等于 1.5a 的时候，也就是在我们的 B 截面，对不对？在我们的 B 截面啊。1.5a 的时候，那么 B
截面 BC 杆 B 截面的弯距，这个时候等于多少呢？ XL 等于 1.5A 是不是的？那就是等于负的 0.5PA， 没问题吧？那负的表示和我的这一个假设的方向是相反的，实际的是不是应该是它的右侧受力？所以我们的弯距最终是要画在右侧，画在右侧的。好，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把它两段杆它的这个内力方程啊，我们都已经写出来了，内力方程都已经写出来了。内力方程写出来之后，我们就要来画内力图了。那我就直接画在这个结构上面。我们的梁是不是有个 X 坐标，有一个 Y 坐标？那么对于钢架来说，我的 X 轴就是我的杆的基线，就是我的杆轴线。所以我们直接画在这个图上面啊。这是我们的结构。C A B， 我们分别要画它的轴力图。还要画它的剪力图。还要画它的弯距图。我这里画在下面一点。我们分别要画它的轴力图、剪力图和弯距图，怎么样画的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啊 ，AC 杆 ，AC 段杆，然后它的轴力是等于多少的？我们写了方程，对不对？它的轴力是不是等于零的？我们杆轴线表示它各个截面，然后与杆轴线垂直的方向表示它的大小，所以我们 AC 杆的轴力为零，那就是这样的一条线，对不对？杆轴线重合的这一条线。好，轴力图我们再来看一下 BC 杆的轴力等于多少呢？哎，我们来看 BC 段的轴力是不是等于 P 的，为正的。那你的正的话，我们这里是各截面的坐标，对不对？各截面的位置，那我正的你可以画在右侧，也可以画在左侧，都是一样的。我们现在统一把它画在右侧。那大小是为 P， 然后它是为正的。如果说你要标阴影线，应该怎么标呢？垂直于杆轴线，因为我这个阴影线表示的就是这个截面的内力的大小，所以它是垂直于杆轴线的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轴力图啊。这个就是我们的轴力图。剪力图我们也可以由这个方程来得到，对不对？好，看一下这个剪力图啊。AC 段它的剪力大小是不是我算出来是等于 P 的，对不对？所以 AC 段它剪力的大小，我以垂直于杆轴线的方向来表示它的大小，所以这里的大小应该是为 P 的吧，而且是为正的，我把正的画在 上侧啊，或者是外侧。哎，这个就是 AC 段的剪力啊，因为它是一个常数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看 BC 段的剪力，我 BC 段的剪力算出来是为负的 P， 对不对？是为负的 P 啊，那我正的已经画在了外侧，那我就把负的画在内侧。BC 段它的剪力啊，哦不对，负的 P 就是负的 P， 这就是它的剪力图。如果你要有阴影线，一定是垂直于杆轴线的。
一定是垂直于我们的杆轴线的啊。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好，接下来的弯矩图。弯矩图，我们首先来看 AC 段的弯矩图。AC 段的弯矩图是不是跟 x1 有关的？而且是 x1 的一次函数吧？x1 的一次函数，所以它的这一条弯矩图体现在图上面是不是一条斜直线？是。而且它是哪一侧受拉？是。下侧受拉，我就画在下侧。当 x1 等于0的时候，也就是我们的 A 点，它的弯矩是不是等于0的？是。好，当 x1 等于 A 的时候，是不是就是我们的 C 截面？AC 杆 C 截面啊 ，AC 杆的 C 截面，我就在垂直于 AC 杆 C 截面的位置，我来描它的大小。那大小就是 P 乘上 A， 对不对 ？P 乘上 A， 那这是一段直线，我就直接连成直线就可以了。下侧受拉啊，好，这个就是 AC 杆的弯矩。然后 BC 杆的弯矩图 ，BC 杆的弯矩图，它是不是也是一条直线？它是 x2 的一次函数，对不对？嗯，它也是一条直线啊。那当 x2 等于0的时候，也就是说我 BC 杆在 C 截面的弯矩是等于 PA 的，那我就垂直 BC 杆 C 截面的位置。我们来画一个大小，垂直的大小，那它就是等于 PA 的，并且是在左侧受拉，对不对？好，当 x2 等于 1.5a， 也就是在我们的 B 截面的时候， 1.5a 啊，也就是我们的 B 截面的时候，它的大小是等于 0.5 倍的 PA， 是不是右侧受拉？那我就要垂直杆轴线的方向，我是不是要往右边画在右边？画 0.5 PA， 垂直杆的方向，我来描它的大小啊， 0.5 倍的 PA， 然后呢再连成一条直线。好，那么我的弯矩图你要标阴影线也是垂直我的杆轴线。简历图是要标正负号的，弯矩图我们不标正负号，直接画在受拉的一侧就可以了，不需要标正负号，直接画在受拉的一侧。因为我们在土木里面用的是钢筋混凝土材料，对不对？混凝土材料它抗压很好，但是抗拉不好吧。那我通过这一个弯矩图，我就知道我的这一个杆件它的下侧是不是要受拉的，那我就把这个钢筋加到它的下侧去，这样就能够提升它的抗拉能力。所以我们土木里面就是把弯矩图画在受拉的内侧，你一看到这一个受力图，你就知道我这个混凝土里面我具体是在它的下侧布钢筋呢，还是在它的上侧布钢筋。比如说对于我的 AC 杆，它是下侧受拉，对不对？那我就这个是我们，假如说这是我们的混凝土材料，对不对？那它是下侧受拉的话，那我是不是下侧它要伸长？但我的混凝土材料它是抗拉是很差的，对不对？它是抗压很好，那我要提升它的抗拉能力，我是不是就要在下边缘要加很多的钢筋？因为我们的钢材抗拉能力是很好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一看到这个弯矩图，我就知道我的钢筋应该布置在哪一个位置，是在杆的下边呢，还是在它的上边。所以我们约定啊，土木里面是画在受拉的一侧的，画在受拉的一侧它有一个优势，就知道你一看到这个弯矩图，你就知道我的钢筋要布置在哪一侧。你们以后应该有一门课叫钢筋混凝土设计吗？就类似的一些设计课，那你一看到弯矩图，你就知道我要把它布置在哪一侧啊，钢筋要加在哪一侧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钢架平面钢架的内立图是怎么样画的。我们是有一道作业题的，对不对？好，看看
问题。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先休息吧。休息十分钟，我们再来看平面曲感的那一图。